他说呢，研究小组对老鼠身上的寄生虫进行了测试，而且不出意外的，在猎食老鼠的动物身上发现了寄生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飘飘飘哥，享受预言的神奇朦胧，探寻人间的真谛回声。今天我们来讲诺查丹马斯对2021年的预言。对诺查丹马斯，咱们频道的小伙伴们应该都非常熟悉了。他是法国的占星师、医师和著名的先知，他的著作《诸世纪》最为人知，其中预测的后来都已经神奇的得到了证实。诺查丹马斯预言采用的是叫司法占星术，司法占星术主要用于中世纪和文艺复兴初期。当时呢，被天主教视为是异端的占星术类型，许多的占星学家批评他的预言，认为根据行星结构预测未来是荒诞无稽的。然而诺查丹马斯却不这样认为，他不但使用了当时盛行的特殊的预言推演术，而且引入了远古先祖所用的水火凝视冥想，一种通过戒指来寻找启示或者叫灵感。在数百年前和现代，许多的预言家都有使用各种的通灵媒介，比如水晶球、火焰、烟雾等等。诺查丹马斯采用的这种古老的方式，沉思、冥想，进入通灵的境界，到未来，看到未来，预言未来。那么在诸世纪问世后的5个多世纪当中，每当人们遭遇到困境的时候，都会转向他的作品去寻求答案，因为诺查丹马斯他的预言太准确了。那么咱们举几个例子。他预言了飞机的发明、伦敦大火之年、希特勒的崛起。尽管诺查丹马斯称希特勒为希斯特，但是可能是因为不想因他的预言太准而使事实转向，所以呢，才有人讲他是故意的拼写错误。纽约911事件等等都被他预测到了。咱们也曾经分享过他对2020年疫情的预言。他说，在微弱的名单当中，美国和伦巴第大灾惨案、船上的大火、瘟疫和囚禁、射手座的水星、土星警告。以前呢，咱们讲过，就不再重复了。而他对2021年的预言也被很多人挖掘出来。到2021年，他的研究者说，他预见到2021年的破坏性将比前一年的情况还要大。世界末日的小行星、僵尸和毁灭性的饥荒即将到来。在他的著作当中，他是这样写的： Few young people have died to give a start, that through spite, he will cause the others to shine。 也就是说，年轻人在减少，从一半死去开始，死而复生，点亮他人。根据年度星座运势，这仅意味着一件事，就是僵尸启示录。这竟然也和地母经对上了。大师预言继续说道， Fathers and mothers died of infinite sorrows, women in mourning 等等。由于英文很长，我们就不一一的读了，但这个意思是说呢，父亲和母亲死于无尽的悲痛，哀悼中的妇女，凶猛的妖怪，伟大的一个不再存在，整个的世界都将终结。后面他写道， After great trouble for humanity, a greater one is prepared。 诺查丹马斯从这里可以看到，似乎他看到了2020年的冠状病毒大流行以及其对人类的破坏。然而呢，他进一步的又写道，就是说，在给人类带来的巨大的麻烦之后，更大的麻烦即将来临。大变革者，也就是他说的 Great Mover， 更新了时代，暴雨、鲜血、牛奶、饥荒、钢铁和瘟疫，看到天堂的大火，漫长的火花飞奔。新冠病毒大流行已经使数百万的美国人首次
前往食品发放点去领取食物。联合国也发出过警告，粮食不足将成为2021年的最大的问题。我们已经经历了几次的近距离的危机。关于他所提到的天上之火，也就是小行星，我们已经经历了几次近距离的危机。在圣诞节那一天， NASA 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编号为太空石501647的一个小行星，时速为22000英里每小时，大小是2个足球场的大小，从地球上方飞过。这是 NASA 可以观察到的，而且是在密切关注着的一颗小行星。这么大的一个小行星，如果击中地球的话，那将是毁灭性的。另外一个11月13日星期五，也就是黑色星期五，一颗皮卡大小的小行星在南太平洋上空约250英里处和地球擦肩而过，这已经是非常近了。而前几天大家也知道，在青海的上空硕大的火流星，其实它也是一颗小行星，让人们感到唏嘘。那么针对诺查丹马斯所说的青年少一半来开始这一年，以及僵尸复活抓其他人，这是人类最大的恐惧和感到惊悚。我们似乎可以从病毒的变种看到一斑。另外值得注意的是，科学家们确实认为可能会发生僵尸的爆发，这也和病毒有关。在英国《每日快报》有报道说，尽管不可能真的相信死者会复活，但是专家们确实认为寄生虫会影响大脑，或者是病毒会进化，从而使人们变为僵尸。比如近期所发现的一种叫做弓形虫的寄生虫，会感染啮齿类动物，比如说老鼠。那么然后这种寄生虫可以操纵啮齿类的动物的行为，使老鼠在猫的周围感到无所畏惧。科学家相信，这种寄生虫以无害的囊肿形式休眠于全世界有1半的人的大脑当中。然而，对于一些免疫缺陷的人来讲寄生虫已经开始侵害大脑，导致与精神分裂症和自杀倾向等等症状有关。加利福尼亚大学几年前的一项研究成果表明，这种寄生虫比以前认为的要强很大，强很多。参与这项研究的温迪·英格姆他说研究小组对老鼠身上的寄生虫进行了测试，而且不出意外的在猎食老鼠的动物身上发现了寄生虫。他警告说，弓形虫非常的危险，这种寄生虫非常了解哺乳动物的大脑，使得它们能够在复杂的过程当中做出所需求的改变，以使它们能在哺乳动物的大脑当中生存下来。那么我们回想一下，阿比亚一直所倡导的要大家去吃素，这种寄生虫只是寄生在动物的身体里，那么吃素就会避免寄生虫侵入到人体，这样也就避免成为僵尸了。阿比亚似乎早就给人们提出了解决方案。诺查丹马斯的作品就像我国的推背图一样，总是让人感到开始读的时候含糊模糊不清，甚至根本不相信，但是却在事情发生后回去看，觉得如此的精准。无论如何，我们希望每一个人都能够振作起来，对辛丑年充满了希冀，而不是相反。好的，疫情期间祝大家平安。咱们今天就飘到这里，请不要忘了点击订阅和打开小铃铛，独在异乡为一课，每逢孤独看彪哥。Peace out。